北方的冬天有多冷？最近的时候降温，没发现现在不冷吗？证明地球变暖了。真的吗？哎，这国家大事咱其实真得关心，可不是吗？你就说东北的天多冷，干个冰窟窿里头整个蛤蟆，你说它蹦两下，噔，硬了。这鸡眼我赶紧给你放盒里去啊！这姿势，还跟我干的意思呢。我们起网，那表示画了这么个蛤蟆，蹦了两三下吧，上这网就不动了，它就放在水里，它就活了。来，给大家看看东北的冬天有多冷。这是刚买的葱，走了三分钟的路。这冬没冷不冷吗？你瞅这冻的，鼻涕拉瞎了，吓冻的。来，德福，宋德福，你怎么的了？啊，不冷了，快走吧，回家吧。看这天儿多冷啊，肝儿冻的直嘚瑟。这给这肝冻的，哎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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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冷了啊，肝受不了了。高手高手高高手，大比天下无敌手，斟满美酒，今夜不醉不罢休。我会穿球带球任意球，还有狮子滚绣球，蹴鞠当头，照亮满天的星斗。看我要不落个我们大兴安岭的火车，你有点不尊重我呀。来来来来，让你瞅瞅来。哎呦，这个楼被冻住了，看这天儿多冷啊，肝儿冻的直嘚瑟。这给这肝儿冻的，哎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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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冷了啊，肝儿受不了了。玫瑰花的葬礼，还葬关于你的回忆，感觉双手麻痹，不能自已，你拉不住。大白啊，我在洗衣机里衣服呢。啊，我把你晾出去了。啥？啥玩意儿了？完了，我离开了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？不好意思、啊，你咋好意思笑的呢？那还不去解冻去啊？好。这儿呢啊，下来了下来了，这儿呢，瞬间结冰，瞬间结冰啊，一水的拖把啊啊。看看结冰的速度，看看看看结冰的速度，肉眼可见啊。吹牛逼！哎呦，好凉快哟，好大的风啊，好大的雨哟，风都差点找出什么毛病哟。床上给我踹哟！温馨提示啊、哦，
空房子不搁家住的，冬天一定要看好自来水。杨家屯王大夫一家。零下四十多度的极寒天气到底有多冷？现在我带大家做一个小小的实验哦。这是普通的棉手套，这是一盆水。现在我要用这个手套蘸一下水，然后摸一下这个铁柱，看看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啊。看看，这是我们刚拿的水，现在已经冻成冰沙了。嘿，看啊，哦，瞬间就手套就被粘得牢牢的，现在拿不下来了，我的手套已经被固定在这了。好了。哎呦，这都没说的。那个后门还是你家车吗？那是。完了。BBQ 了，完了完了，我丢啊！这啥呀？这是啊？A club isn't the best place to find the lovers, so the bar is where.幸亏车没停这，停这废了。七楼漏水形成的冰瀑布非常壮观，这个南方是看不到的，只有东北能看到了。看看我们东北多冷，这大鹅都粘到水盆上了，看，正在给它冲毛，治疗。来人啊，救救！我不想进铁锅。这不是小老弟儿吗？这有热水没？泡面。哎，有，进来吧，进来吧，进来。行行行。先走了啊。你吃完再走呗，外边多冷。没事，我管农人。这是漠河零下二十多度。没事，我上外卖了，你先回去吧啊。那你慢点啊。哎，走吧。炸！你别笑。东北大雪仗没有你们谣言的那么暴力，其实特别文明，知不知道？在东北，哎呦，东北又下雪了。有人说我们东北人打雪仗特别暴力，其实并不是的，我们特别团结，特别友。我操！你给我起来！加辣啊！给我加一份，加大的。和我姐打雪仗，姐。一双纯白的球鞋搭配拉风的 T， 我随便 freestyle 的歌词，他们发疯了。搭配着新的，突出的歌词全部变成了节奏，总是停停断断，零零乱乱停。断的节奏不会平平淡淡 ，Never see 让我的房间摆满。来了来了，他们真的来了。OK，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Boys and Girls， 这个音乐叫做 Come on Come on Let's Go。炸！真是蛮粗鲁的，都说我们东北女孩特别暴力，其实不是的，我们真的是蛮温柔的，根本就不会像他们一样打雪仗的啊！干啥呢？来呀！炸！让南方的朋友看看我们北方人正确的打雪仗方式。我们主要讲究的是方法和策略，
我们这我谁他妈拿冰坨打我呀？上大学打雪仗吗？打雪仗啊，就是小时候玩那个小小First Blood。 哎呀不行，我手太小了，咱俩准备两分钟然后再打。准备好了吗？来吧，我准备的可好了。我小时候都这么玩的，小时候就这么玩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